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台华硕的飞行堡垒。这个老哥还是一个小孩子感觉，贴的花花绿绿的。这是一个 FX63V， 他说进水无法开机，2天后以为开了，通电开机就啪的一声。事后弄了3个星期，说 PCB 烧了，叫我来收尸，求老哥尽力修好。事后都叫他收尸了，如果真的是 PCB 损坏的话，老哥也只好送你最后一层了。老哥也无能为力，老哥给你送一个花圈。我们拆开看一下，如果弄了3个星期没有弄好的，基本上也弄不好了。到我这里也就是走一下形式而已。我们插电看一下，现在什么情况？插电的话，电流有这么高，不清楚是短路的还是充电。我们开机看一下，开机没有反应，我们还是直接拆机吧。老哥，我拆开后盖，发现已经没有拆下去的必要了。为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芯片，可以看到已经烧得糊糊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这个焊盘肯定是不保的。看到没有，已经成这个样子了。我们把这个芯片吹下来，看一下这个焊盘还有没有。可以看到这边的 PCB 已经完全损坏了，这边还有7、8根拧角也全部没了。那这台机器的话，真的是一个完全的死尸了。悲伤的事情总有过去，我们要展望未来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台轻松一点的电脑，这是一台外星人，这是一个老哥在闲鱼上买的。他说他不懂电脑，怕买的是被别人改过配置的，所以说他在闲鱼上拍下来以后，直接就寄到我这里来了，太任性了。叫我给他看一下这台电脑有没有问题，配置是不是真的，有没有修过。这一台15寸的外星人啊，这种中老款的外星人还是比较厚的。外星人的电脑我也修的不多，总共差不多也就修了10来个吧。这边配置我看了一下，都是真的，不存在刷的。它是4710HQ 的4代的，8G 内存，980的显卡，跑分的话可以跑到23万多。980M 的显卡比1060差一点点，但是比1050太好。这台电脑呢，这样使用呢是没有任何问题。本来的话，这个老哥叫我拆开后盖给他看看有没有修过之类的，但是一山总比一山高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卖家稳的一批啊！这个卖家非常机智，写着拆封不退，拆封不退，拆封不退，太机智了！闲鱼上还有这种操作的。像这样的话，连这后盖都不能打开瞅一眼，看看主板有没有动过，完全看不到。难道这个卖家是做贼心虚还是怎么的？对了，这个老哥是4500块钱买的。如果各位老哥有4500块钱，会不会买一款外星人的980的显卡呢？刚刚我和这个老哥沟通了一下，叫他问一下卖家，这两边可不可以拆开看一下？这边的话不拆，因为这边的话可以看到很多地方了，但是那个卖家还是不同意拆开。然后这个老哥的话也不敢拆了，因为怕拆开以后使用几天有问题的话就退不了了。所以说没有这个老哥的授权，我也不好去拆它。本来的话拆开这个后盖，这下面有内存条啊、硬盘啊，还可以看到南桥，还可以看到很多主板上的芯片。都可以看一下有没有动过，但是现在的话是看不到了，因为主板有没有修过，但它从外观是完全看不出来的，最起码要看到主板。现在这个老哥叫我寄给他，希望这个老哥运气不错，这是一个没有修过的电脑，这个老哥可以再战3年。那本期视频的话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